速了，超速了，慢一点了，死鬼！啊！为什么？我让你从今以后不要听那个导航导航了，怎么还听呢？哎呀，我听着喜欢就行呗，我开车你又不开车。那好听了，天天听，天天听，恶不恶心？我喜欢，现在年轻人都用这个。妈，你妈都受不了！婷婷，你听好听不？我不喜欢听，听到恶心死了。哪里恶心了？一点都不懂得欣赏。吓人音，真难听。我喜欢。你什么意思？你喜欢你跟他过呗？你还娶老婆干什么呢？啊？我也想跟他过呀，可是条件不允许。贱样！超速了，超速！管你啊！管得我怎么导航？那我昨天不是给你导航了吗？你那导航声音真的，哎呦，我听了我都为你不正，这声音我听了精神抖擞，真有劲。好不容易出来玩一趟，你不要听到双胞越说越生气。哎呀，你别说话，恶心人！管娘，我喜欢听，我听了心情好。管娘，你管了我怎么导航？我跟你讲，回我，你再听那个音乐，我把你手机给撂外面，信不信？我听的声音，我有劲知道吧？开车不犯困。我声音不有劲吗？我跟他不一样的。我跟你讲，哥哥，前方路口有红绿灯，千万不要闯红灯，不然大嘴巴子就扇到你脸上了呢。哥哥，不要闯速，人家的小心脏受不了的。别笑，就这样走，慢一点开。我睡一会，坐下转一下。开到他们吵架里，恶心，这烦人。嗯，别笑了。听到吗？再爸爸，我给你扔下去！听着导航哪有那么多事？你越是不让我听，我就越要听。你越听我越生气，你生气我就越开心。我越听我越兴奋，我越听我越开心。从你那个事，我以后我认得路我要开导航，就听。超速，超速！恶心！慢一点。死鬼！前方右转。车辆有点多，一定要小心。关他！好嘞，妹妹，我慢一点。经过最堵的路段，千万不要着急。妹妹，你就是我的精神支柱。车速有点太快，乡下来，不要。好，妹妹。